听众朋友，中国公安部发言人武和平周二在记者招待会上谴责藏独分子正在策划自杀性恐怖攻击活动，并且声称在西藏僧人的寺院中截获大量的枪支以及爆炸物。另外，中国官方与西藏流亡政府就314事件死亡人数的数字上依然存在着很大的出入。中国官方的说法是19人，而西藏流亡政府今天又说是141人。那么，西藏流亡政府的死亡人数数据到底是怎么得来的？它的可信度又如何？中国官方多次质疑达赖喇嘛的非暴力政策，并且多次质问，如果达赖喇嘛真的主张非暴力，那他为什么没有对拉萨藏人屠杀汉人的行为做出谴责？就以上一系列问题，我们采访了西藏流亡政府中国事务负责人达瓦才仁先生。达瓦才仁先生，你好。还有一个问题呢，我们依然还是找不到答案，那就是314事件中的死亡人数。中国当局目前依然坚持有19人在事件中死亡，那中国媒体大量的刊登了无辜的汉人遭到烧杀以及屠杀的照片。那么你们西藏流亡政府呢，目前公布的事件中死亡的人数是140人。那么在国内，中国大部分国民都认为这些数字是伪造的，僧人被枪击打死的照片他们也认为是伪造的。那你们说你们有确凿的证据证明呢确实有140人死亡，您能介绍一下这些证据吗？中国政府说死亡的人数是14个，他没有开枪杀死任何一个藏人。那么这但是中国政府从来没有介绍过他们是用什么样的方式让这上万名藏人在街上闹事的那些藏人突然之间消失得无影无踪。他们人民解放军究竟是用什么神奇的力量把这些藏人给征服的？他们既没有用杀伤性武器，而且是文明执法。那么他们从来没有而且这种文明执法是在把所有的外国记者赶走以后文明执法的，所以他从来没有解释过。其实藏人的死伤人数应该是远远超过140，但是现在流亡政府所查到的就是证明的是140余人。你提到的时候，很多汉族里面的汉族他们不相信这些照片是真的，他们为什么能够相信中国政府的宣传？中国政府在过去的历史上说谎作假的事情是劣迹斑斑，但是他们能够相信，就说明他们是不愿意相信西藏人的宣传，而是愿意相信中国，也就是说他不一定宣传相信，而是基于一种立场，就像他们怎么样看待中国政府，也认为西藏或者流亡社会或者国际社会也是这个样子，也就是各种各样的原因，不相信藏人照片，他可能也不想去了解，他可能也没有意识到自己应该去了解这些事情的整个过程，所以说有些事情是，如果他不愿意相信的话，那么你要再把更多的事实摆在他眼前，他也是没办法的。140余人的这种数字的来源，这个问题上，这个数字来源是这样的，因为在今年刚开始出现的时候，就是开枪的第一次，第一个开枪的时候，马上就信息传递到这，就是说很多的藏人他把信息打到国外，那么第一个传递到信息的是有一个藏人，他把他在街上的那个枪声以及开枪打死人的事情传到了在尼泊尔的他的一个亲戚，那么那个尼泊尔的藏人哭着就把这个信息传递到流亡政府这边，那么这是流亡政府第一次得到开枪了，而且流亡政府当时的第一时间对此表示忧虑，那么中国政府是完全不承认，但接着就有很多的信息就传过来了，每一个人都看到很多人被杀死的一些信息传过来，而且流亡政府在收集这些就是收集这些资料的过程中，因为境内很多藏人他都有亲戚啊或者朋友啊或者熟人在国外，那么他们就打电话过来描述他们所看到的事情，那么这些藏人就把他们所接获的电话来报告给流亡政府或者相关的部门，这些资料通过各种方面收集来的资料，当时的时候每天都可以可能接到几百通是上千通的这电话报告这些事情。对不起，我打断您一下啊，因为我记得我们当初都说这个电话线路呢都被切断了，那您这个电话是什么通过什么渠道？是16、17的时候才开始切断的。14号、15号、16号就这么几天是没有切断。到后来外界把这些信息都传递过去后，中国政府发现里面的境内藏人那个大量的使用电话向外传播的时候，他们才切断的。而且就像我们所看到的那些照片，它都是通过网络传到外面去的。当时我们流亡者每天都可以收到几百通甚至上千通的境内的电话，那么这些电话里面都有很多的一些死亡的报告，这些报告有很多的出入，而且当时因为西藏境内各种各样的谣言满天飞，所以说那些谣言也通过那些电话传到了境外，
流亡藏人。那么流亡政府在这收集这些的过程中，把凡是有很多，同时有很多人证明他们看到有人死亡的，那么就会列入数字。而且有些人就是说能够列出名字的是某某人谁谁的孩子，谁谁的孩子在什么什么打死，或者是在这类似这样的数字就会列入那个什么数字里面。那就是说你们所公布的140人，你今天说是141人，那你们都有他们每个人的名字以及他们是怎么样被打死的是吧？不是，不是全部。我们现在拥有的确凿的名字的了是有40多人。那么其他多人呢，因为街上藏人互相都不认识，就是有几个人都看到某一个藏人杀死的这个地方，而且他们通过电话都证明在比如说在某某某街的某某门口一个藏人被开枪打死，是一个女的，那么另外几个电话也证明有这么一个打死，那么我们就会列入一个数字。但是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他们也都不认识。但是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那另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中国官方多次对这个达赖喇嘛的非暴力主张提出质问，并且提问说，如果达赖真的要是主张非暴力，那他为什么没有对这个314在西藏发生的藏人屠杀汉人的这个残暴的行为进行谴责？首先必须要声明的是，藏人在从头到尾使用的是非暴力，就是从藏人的角度来讲，暴力指的是对生命的伤害。从头到尾藏人有从那镜头里可以看有打汉人，但是都是打而已，打完了以后这些汉人都会被跑掉，仅仅是一种殴打而不是伤害生命。那么那些被杀的那些人全部都是处于意外，从中共的报道里面都可以非常清楚看到，他们都是在藏人砸门的时候他们跑到楼上躲起来，躲起来藏人点火烧的时候他们都没有逃跑而是藏起来，结果后来就意外的烧死了，而那些点火放火的人他们根本不知道楼上有汉人在躲藏，所以被烧死的里面不仅有汉人也有藏人，所以这些事情都是一种意外，不是屠杀。嗯。